32岁没结婚，不是不结婚，是根本找不到的。大龄剩女现在真的彻底卷起来了，不要车，不要房，不要彩礼，甚至倒贴彩礼，3万5万的根本拿不出手，甚至有人倒贴30万50万的。我是彻底找不着了，这辈子可能就孤独终老。我不要彩礼，而且我还可以赔20万，大龄剩女的通病吧。一定要结婚吗？我是一定要结婚的，96年的，车房都有，我都是体制内的。那他家庭很普通可以吗？找个普通家庭挺好的，因为我自己也是普通家庭，我自己也是有车也有房的，所以我不是很在乎男方要给予我太多的东西。我觉得人生真的是想买就好，想买胜万全。你好，小姐姐，请问娶你的话需要多少彩礼啊？其实也可以不要彩礼，因为我觉得，一个男生他爱不爱你，并不是由彩礼决定的，而且彩礼也不是去衡量结婚的唯一标准。因为我觉得结婚它不是一个人的事情，是2个人一起的事情。就是我想问一下，您觉得现在大龄剩男剩女越来越多，是一个什么样的原因？我觉得，因为一个人过得比2个人好的话，我宁愿一个人生活，因为一个人过得更精彩一点。2个人的话，要迁就对方的性格就很累，一个人更好一点。我不要彩礼，车房我也不要。我觉得大家都是普通人家，又不是家家户户都能掏得起100-200万的。而且我是奔着人去的，又不是奔着钱去的。2个人幸福才是最重要的。北京和上海有成千上万的剩女。剩女在中国社会是指过了27岁还没有结婚的女性。在过去，只有娶不上媳妇儿的男人，没有嫁不出去的丑女。只要你是个女的，即便是个丑女，也能够嫁出去。可现在世道反了，无论是在农村还是城市，条件好反而是嫁不出去的女子是越来越多了。30岁不结婚都属于一个正常的现象了。男生如果暂时没有车没有房，你还会跟他在一起吗？这个我有，我觉得是 OK 的。其实我觉得有房有车对于我来说不是我要择偶的一个关键因素。对，165，然后是27。小姐姐喜欢直男还是渣男？直男吧，我喜欢真实的男生。小姐姐，您会喜欢什么类型的男孩子呀？我比较喜欢阳光点，然后寸头的男生。月薪5000可以和您谈恋爱吗？是可以的，对，可以的，就对经济没有要求。对，这没有要求。小姐姐娶你的话需要多少彩礼呢？我觉得我真的爱的话，我觉得其实doesn't matter， 没有关系。对于我来说，可以不需要彩礼。对，可以不需要。对，哇，非常好啊！如果全国统一彩礼的话，你觉得多少彩礼合适6万左右就差不多了吧？6万左右。你是哪儿人？我是安徽的。安徽的，你们那儿大概彩礼是基本这个？我们那儿就是我之前好像就是个10万以内，但是我就是去年过年不是回家了吗？但是他们结婚都得个10、20左右，30的都有。你觉得正常吗？不正常啊！我觉得太夸张了。你像一般家庭的话，他根本就不可能就是找得到媳妇儿，就太难了。大龄剩女啊，在相亲市场上有价无市已经是不争的事实了。以前好多女生都说女生比男生多出3000万了，实际上女光棍现在都快破亿了。有些大龄剩女呢，甚至2婚的女生，在我这张口就要男方有房有车，还得存款个100万，根本就不考虑自身的条件。还有一些女生根本把有钱的男生呢当成傻子，第一次见面就要求男生送昂贵的一些礼物，直接把男生就已经吓跑了。大龄剩女都是因为被洗脑才剩下的，短剧、电视剧全是霸道总裁的套路，不停的给女生去买。小到秋天的第一杯奶茶，520的红包呢说发就发，不是1.8米的都是残废，把男生分成了3、6、9等。这些大龄剩女被洗脑的有一种高高在上的这种感觉，男生你挣不到钱，你就是一个废物，过得不好就是自己找错了一个男人，锅呢全部都甩到了别人的身上。怪不得现在咱们深圳的男生越来越不愿意去找对象了。其实大部分大龄剩女内心深处都是知道自己是有价无市的，就算再蠢的人，在婚恋市场上被证实过几次之后，他也知道自己大概是什么水平。但是问题是什么呢？对于他们来说，最好的选择并不是直接去降价抛售，而是死死撑住这个价格。这位博主的表姐就是一位大龄女生。咱就拿我姑姑家的儿女来说吧，
985高材生比我呢大几岁，在北京一家上市公司里边上班，听说月薪啊都快3万了。这表姐呢长得也很不错啊，而且呢是肤白貌美大长腿，常年生活在大城市，穿着呢也很时髦。姑姑和姑父呢也是我们当地事业单位的退休职工，无论是他自身条件还是家庭条件，可以说啊无可挑剔。可是你相信吗？现在连个正式交往的男朋友都没有，你更别提结婚了。我根本没有想到我会嫁不出去，但事实上我已经42岁了，根本就嫁不出去了。我也没有想到42岁了居然这么难找，但事实上我的社交圈子和我的年纪根本就是不好找。我也没有想到男人根本不找大龄剩女，女人你再有能力再会赚钱，没有一个完整的家庭，没和男人结过婚，没生过小孩，就不完美。怪不得南宁的大龄剩女会泛滥成灾啊！我现在在南宁的人民公园相亲角了，你看，放眼看过去，女生和女生家长都占了90%，他们的年龄也都在32岁以上的。我看了一下他们的资料，有医生，也有老师，还有国企单位的条件都很好。他们为什么脱不了单呢？因为他们都想找身高175以上的，本科学历以上，南宁钱款房子车子，工作稳定，年薪20万以上的，情绪稳定的，情商高的，有眼缘等等，但是能够同时满足这些条件的男生少之又少。博主彭老师表示，有的男生即使是真的满足了他们的这些要求，但人家只想找一个25岁左右年轻漂亮的小女生。32岁秦姐去相亲，她特意换上了新买的裙子，还喷了香水。和她相亲的男生34岁，研究生学历，在国企上班。他说一开始听到我32岁的时候，其实就已经把我 pass 掉了。现在看到本人，他对我还是比较满意的。说我目前没有工作，他似乎并不在意。他说没工作刚好可以把全身心的精力投入到备孕生孩子当中去。最后他说，因为我的年纪摆在这了，他担心我的生育能力，我在一起的话，必须要先怀上小孩才会去领证。果然在这场名为相亲的价值交易当中，大家的首要目的都是守住本金，保全自己的利益。博主秦姐觉得男方是提议让人感觉不太舒适。相亲结束以后，秦姐一个人来到江边散步。后来她收到对方发来的消息，问她下一次什么时候见面。她不想拖泥带水，因此回绝了对方。林美女就不要来相亲了，不是不想做你们的生意，而是你们想要找的富二代是不会找你做老婆的。昨天来了一个90年的女生，说实在的确实很漂亮，做律师的。我就想起来，我们这边有一个88年的男生在国企上班，感觉俩人各方面其实还挺匹配的。我就跟他说了嘛，还没说完呢，女生就跟我说她之前谈了几个男朋友，是家里面做生意的家族企业，年收入都是大几百万，意思就是说低于这个家庭背景的就不要给他介绍了。博主认为，大龄剩女之前谈过富二代的，其实并不是件好事，这些经历反而会耽误她的择偶。因为富二代在年轻的时候比较叛逆，不听父母的话，尤其是在找对象这个事儿上，只想找一个漂亮的，但是最后还得是带女生去见父母。如果父母不同意，还是没戏，因为富二代在经济方面还是依靠父母的，是没有话语权的。另外就是富二代生活品质高，会带着女友去各处旅游打卡，吃的住的都是高品质的。如果女生和这样的男生谈过恋爱之后，再去找一个稍微普通一点的男生，他的心理落差就会很大，看谁都会不顺眼。一旦错过了黄金的择偶期，想要找个如意郎君就很难了。女孩子30岁的时候没有遇到那个心仪的他，要不要选择将就呢？我觉得还是不要吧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觉得就是如果你将就的，反正我是不喜欢将就。我现在也25岁了，然后我就觉得将就也没有什么必要啊。就是如果你遇到合适的喜欢，那就在一起；遇不到你非要去将就，你如果不喜欢这个人，你在一起也没有意义，也没有意义。彩礼都不给你，凭什么让他给你生孩子？为什么说结婚一定要给彩礼？首先不是说要吵架哈，也不是说非得说谁对谁错，从现实的角度来聊一聊。很多男生觉得说彩礼没有必要是一种陋习，但是我们换个角度想一想，如果你连最基本的经济承诺都不愿意给，那你怎么样让人相信女方怀孕期间你会养？难道只靠嘴说吗？你仔细的想一想，一个女性如果怀孕了，大多数的情况下，她就不得不暂停工作，就收入断了，而且她不仅要面对自身的身体不适、心理压力，甚至说还要面临巨大的育儿开销。这个时候，她唯一能依靠的就是你。天呐，家人们，又一个大龄剩女后悔了。
前天我这边来了一个88年的美女啊，登记后跟我说了很多话，说她年轻的时候呢，家里面给她介绍了很多优秀的男生，当时因为自己要求太完美了，总想着后边能有更好的等着她，就这样慢慢的把年纪拖大了。现在能相的男生跟之前比的啊，都差了一大截。那些优秀的男生啊，早就结婚了，剩下来没结婚的呢，又看不上他。就一直单着啊，然后确实是后悔了。他说：“你别不信，很多的大龄剩女到最后她都会孤独终老的。为什么这么说？为什么现在让大龄剩女去降低标准？因为按照她的一个标准，根本找不到。什么身高185的霸道总裁，爱上35的停水停电拉闸的一个他。那很多女生就会说自己是优质的一个女生，优质的大龄剩女。那说要找优质的男生，真相往往是什么？那些相亲市场上，他肯定有优质的女生，没问题。但是真正优质的男生，人家根本不可能去相亲市场上去选的，而且也根本不可能去选大龄剩女的。我没有看不上6000块钱月薪的人，我只是站在客观的角度会觉得，在这个月薪档次的人，他在深圳他其实是不具备结婚条件的。其实就像你们选人也是有选人的标准，对吧？你不管你3000、5000块钱的一个薪资，你们都想要去找个30岁以内的女生，其实是一样的道理。因为你月薪6000块钱，大概率在深圳你是买不起房子的。当然，我们大多数的人然后都是买不起房子的，那你就需要差不多花2000块钱要去租房。博主表示，还剩下4000块钱，通讯、交通都要花钱。有些男人喜欢去吃夜宵，去吃大排档，跟朋友一起喝酒，这样算下来也剩不下多少钱了。月薪6000块的男人能养活自己，但是如果说要是结婚的话，那还是有一点点困难的。你们人生当中做过最后悔的决定是什么？32岁，为了能和相恋3年的他结束异地，早日结婚，我辞掉了深圳月薪3万的工作，回了长沙。裸辞的时候，我满心满眼都是对爱情的期待，却没料到故事的结局会严重跑偏。要不是那天他出门忘带手机，我都不知道这段感情当中一直有第3个人存在。在我心疼他从不多花他1分钱的时候，他却在给别的女人用几个月的工资买包。这一刻，我彻彻底底的觉得自己活成了一个笑话。博主说，分手后他把自己关在出租房里，不敢出门见人。整整2个月过去了，看到银行账户里仅剩下3位数，他一下子就慌了。早上照镜子时，他被里面的自己给吓了一跳。以前上班通宵改方案，他都要化全妆的，现在他头也不洗，在床上一躺就是一整天。想到他身边的朋友一个个的都结婚了，而自己却仍然单身，他感叹道，这样的日子究竟什么时候是个头啊？很多男性认为大龄女过了生孩子的最佳阶段，但是呢，这位女博主认为娶大龄女也有几点好处。首先，大龄女经济条件一般都比较好。然后第2点呢，就是情绪又比较稳定，她知道怎么给男方提供情绪价值，也不会像普通小女生那样去和男方作呀、去闹啊。然后第3点呢，她是一个情绪稳定的妈妈，对不对？也是一个情绪稳定的妻子。因为经过一段爱情的苦，她更会去珍惜婚后的生活。博主文文说，她30岁了都没有谈过恋爱，很多人开始催促她了。有人说，你要求不要太高了，先谈一下恋爱，感受一下，2个人生活一定比1个人要好。这让她觉得一直不谈恋爱是一种不正常的事。其实我已经做好了单身一辈子的打算了，因为我已经有预感了。你想想嘛，我前面10几年都没有做到的事情，这5年怎么可能轻易就找到呢？而且我也不准备通过什么相亲或者是就是很快速的那种方式配对，我还是期望一段比较自然而然的，然后就是心动的感觉。好的，今天就和大家聊到这儿了，请您记得点赞、订阅、留言，并且分享给您的朋友们。感谢您的支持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